OK，那么上节课呢，我们通过了这个求圆锥体体积这个例子来解释了一下微积分它整个解决问题的一个思路，对吧？而且我们这个例子里面不需要任何的这个高等数学的知识，对吧？只要初中数学就能听懂。那么下面呢，我们再举一个类似的例子哈，然后加深一下印象，然后呢，我们再系统的介绍这个导数啊之类的这些概念。OK，那我们看一看。这次呢是我们说先画了一个 y 等于 x 方它的图像，当然左边这个我忘了没画哈，其实左边也有，左边也有。然后我们要求的是什么？这个蓝色部分阴影的面积，对吧？当然这个点它坐标是横坐标是1，纵坐标也是1。OK，那么这个也是乍一看，其实你光用眼睛盯肯定是盯不出来的，对吧？那么还得用微积分算。微积分算的话，我们还是用原来的思路，先把它切成小细条，然后再把这些小细条的面积呢全加一起，对吧？我用红笔来切哈，切成小细条，这小细条都非常细。然后呢，我们的目标是什么？把这些小细条的面积一个一个都算出来，然后加到一起，不就得到整个这个蓝色阴影部分的面积了嘛，对吧？OK，那么我们首先呢，我们随便拿一个小细条看一下，对吧？比如说这个小细条，红色阴影部分小细条，对吧？我把它拿出来，对吧？还是这样的一个小细条，非常细哈。它的宽度是多少呢？宽度我们给它都切成 dx。这个 dx 我们上节课说过哈 ，dx 的意思是什么？就是 x 它的微小变化，对吧 ？x 前面加个 d 就表示 x 的微小变化。微小是多小？就是特别小，要多小有多小，对吧？这就是面条要多细有多细。然后呢，我们要求这个面条的面积的话，我们可以把它近似的看成一个长方形，那这长方形宽度就是 dx，它的长度是多少呢？我们来看一下它的长度，长度其实就这块，对吧？这块是多少呢？这块我们看一下，我们不妨把这个上面的这些切完之后，这些点的横坐标标一下，比如这点横坐标是 xn， 那么它右边这个点横坐标呢是 xn 加1，因此呢，它这个高度实际上就可以表示成什么 xn 的这个函数值，在 xn 这个地方的函数值，也就是 xn 的平方，对吧？因此这个小面条，这段小面条它的面积是什么呀？长是 xn 的平方，宽是什么呀 ？dx。OK，这就是这段小面条，对吧？那么它后面那段小面条是什么呀？我们不妨用黄色来画一下。比如说这段小面条，它的面积是什么呢？还是用这种类似的方法，对吧？那么它应该是 xn 加1的平方了，对吧？乘以 dx。当然后面还有无数个小面条，对吧？前面还有无数根小面条。那么第一根小面条是什么呀？是不是0？就最左边这根小面条，是不是0的平方乘以 dx？那么最右面那根是什么呀？就一直到1嘛，对吧？到1，那就是1的平方乘以 dx。然后我们要把所有这些小面条的面积全加一起。那么用这符号是什么？一个拉长的 s， 对吧？这 s 怎么出来的？是用英文单词 sum， 也就是求和的首字母，给它拉长，得到了积分符号。那么对什么积分呢？对所有这些东西积分，所有长成这样的东西积分，对吧？那么我们不妨给它写成这个 x 的平方 dx， 其中这个 x 就是我们上面的这些，对吧 ？xn 啊 ，xn 加1啊，0啊，1啊，对吧？也就是说，其实从0到1的所有 x， 对吧？所以我们这么写，这得到积分式。得到积分式之后呢，下面又不知道怎么做了，对吧？那么想一下，上节课我们说过什么呀？我说过这个，其实就这个东西啊，x 方 dx 它等于什么呀？等于 d1/3 x3方等于它。那么上节课我们其实也解释了一下，就是为什么它成立，对吧？其实它等价于什么？它等价于这个 d1/3 x3方比上 dx 等于 x 方，对吧？这个东西其实左边这东西啊，就叫做1/3 x3方对 x 的导数。所以导数的概念其实在这儿就用到了。那么我们也可以验证一下，验证一下为什么这个式子成立，对吧？那么我们说分母上是左边分母上是 dx 的吧 ？dx 什么意思？就是 x 发生了微小变化，对吧 ？dx 就是这个变化的数量，就是 x 的微小变化。那么其实 x 一变的话，这个 x3次方肯定也变呀，对吧？也就是说这个 x 一变，这个1/3 x3次方肯定也变。它变了多少呢？我们说从这个 dx 3次方减去1/3，
x 三次方，对吧？从1/3x 三次方变到了1/3x 加上 dx 的三次方，对吧？变了这么多，对吧？也就是1/3x 三次方它的微小变化，其实就是它。OK， 那么我们给它展开，我们看一看它到底是不是等于 x 方啊？我们来看，这是 dx， 那么上面呢是这块我们用这个二项式定理，也就是 a 加 b 的三次方，实际上是什么？是 a 的三次方加上 3a 方 b 加上 3ab 方加上 b 的三次方，对吧？我们这么给它展开一下，应该是1/3x 三次方加上 3x 方 dx 加上 3x dx 平方加上 dx 三次方，对吧 ？OK， 减去1/3x 三次方，那么这都有1/3x 三次方，给它消掉，对吧？这块还剩1/3，那么这就是上面化简一下 x 平方 dx 加上 x 乘以 dx 平方加上1/3 dx 的三次方，它除以 dx， 对吧 ？dx 直接约掉好了，这变成一次方，这变成平方，对吧？那么当然，我们说这个 dx 表示 x 的微小变化，就是要多小有多小，对吧？那么所以它非常小，它乘个 x 之后其实还是非常小，就是跟这 x 方来比的话，其实还是非常小，所以它可以直接去掉，它可以忽略，这俩都可以忽略，最后剩的就是 x 方，所以确实是等于这个 x 方，对吧？所以这个式子我们就证出来了，就是这个意思。所以，那么我们就直接用，这就变成0到1，这个变成 d 1/3x 三次方，什么意思？这式子什么意思？就是 x 从0变到1的时候，那么1/3x 三次方它的微小变化给它累加到一起，对吧 ？x 我们说从0到1的时候，那么1/3x 三次方是从多少啊？是不是1/30的三次方变到了1/3的三次方，对吧？乘以这是乘号啊，因此它所有微小变化累加到一起，实际就是整体的变化，就是从它变到了它，也就是1/3乘以1的三次方减去1/3乘以0的三次方，对吧？那么实际上我们一般也这么写，一般也把它写成1/3x 的三次方，后边加个竖线，表示从0到1，对吧？那么当然我们可以算出来，它应该就是1/3，因此它这个面积哈 s， 这个蓝色阴影部分的面积 s 就是1/3。那么当然这个其实整个过程关键我们说还是这个东西，也就是这个式子，对吧？这个式子我们会专门研究，就是导数，就我们后面不单会求这种东西的导数，对吧？实际上还会求，比如说不单是 d 1/3x 三次方 dx， 我们还得会算各种函数的 dx， 比如说 d sin x dx，d e 的 x 方 dx， 或者是什么 d log ex， 或者是 d ln x dx， 这个都得会求，这个我们后面会对一个系统的研究和介绍。